网红奶茶店并没有因为情人节的到来而变得热闹起来，买喜茶甚至不用排队，你明白事情有多严重了吧？空荡荡的店铺中，一对青年男女戴着口罩在等自己的饮料，虽然不好意思上前询问，但是从他们的肢体语言上看，应该是一对情侣，那就祝你们节日快乐吧。店里偶尔也有骑手来取外卖，服务员伸出测温枪，小哥忙打开手机屏幕迎上去，服务员说，大哥，我这是测体温，不是扫二维码。于是大家会心一笑，36.9度，正常的。这是这几天我听到次数最多也最让人放心的一句话。